大家好，我是超子，今天给大家分享一下煎鱼不破皮不粘锅的小技巧，保证您一看就能学会。首先准备两条新鲜的鲫鱼或者其他的鱼类，提前让老板娘处理好，放入一小勺盐，用手揉搓，这样可以去除鱼身上表面的粘液，减少鱼的腥味。加入清水，把鱼肚子里面的黑膜清洗干净，粘液跟黑膜是鱼腥味的主要来源，这两个部位清洗干净，鱼吃起来基本上就没有腥味了。彻底洗净以后，鱼身两侧改一字花刀，改好以后放入盆中，伤口上撒少许盐，这也是煎鱼不粘锅的第一个小技巧。撒少许胡椒粉去除腥味，准备少许葱姜攥出汁水，在鱼身上不停地按摩。锅烧热，放入油先润锅，这也是不粘锅的第二个小技巧，将热油润遍锅的全身，这个过程大概需要1到2分钟。油热以后将油倒出，锅内重新放入少许油，锅里面撒上一层盐，这也是煎鱼不粘锅的第三个小技巧，放入少许姜片，放姜片能去腥而且防止粘锅，一举两得。油温六成热，放入鲫鱼，油温不能太低，太低的话也容易粘锅。鱼放进去以后先不要动，用中火煎约1分钟，煎至鱼皮定型以后再轻轻晃动锅，这个时候你会发现原来世界如此美好，煎鱼再也不会粘锅了。煎好一面，翻过来煎另一面，鱼翻面的时候动作要快，这就是煎鱼不粘锅的几个小技巧，非常的实用。煎豆腐煎蛋也是如此。如果感觉我的视频对您有所帮助，请大家动动发财的小手，点一个免费的关注和转发。谢谢朋友们的支持，再见。